大约10年前，边境纷争地区哈罗这块土地是公主远嫁异国时作为嫁妆得到的，但在她离婚后的10年里，这块土地却成了问题。由于那片土地太过肥沃，大家都舍不得放弃，所以皇帝任命了帝国最好的骑士作为统帅来指挥战争。享受新婚的那位骑士离开即将分娩的妻子，去了战场。不久就听到妻子去世的噩耗以及孩子失踪的消息。公爵夫人将丈夫送往战场，独自生下孩子。得知孩子失踪后就病倒了，然后不久就去世了。即使在得知自己的孩子失踪，妻子因受惊而死后，当时的梅纳德公爵也奉皇令无法离开战场，只能下令无论如何都要找到失踪的孩子。如今失踪10年的孩子几乎不可能找到，因为不知孩子生死，或许孩子已不在人世。他今天出门又去见了一个被认为可能是他女儿的孩子，结果仍是一场空。就在他准备前往下一个候选人的家时，公爵府邸传来紧急召唤，称可能找到公爵的孩子了。砰！梅纳德公爵府邸的大门被猛地推开。这世上只有梅纳德家族的家主塞德里克·梅纳德公爵会如此莽撞地对待至高无上的梅纳德家族的大门，他整个人都在表明。一接到消息他就飞奔来了。梅纳德公爵府邸的管家斯特凡告知已将那个孩子带去后面的休息室。对于塞德里克询问这次是否确定的问题，他回应塞德里克亲自去看看，自己判断比较好，似乎永远走不到尽头的走廊。终于走到了尽头，休息室的门终于出现在眼前。与塞德里克内心的纠结不同，门很轻易就被推开了。在熟悉而安静的休息室里，有个年轻女孩正小心翼翼地放下一个用2只小手勉强能握住的茶杯。这个看起来大概只有10岁的女孩，有着棕色的头发，眼睛也有些相似，和之前来找塞德里克的孩子外貌完全不同。塞德里克声音微微颤抖着询问女孩是否说自己是他的女儿。女孩回答是的，还介绍自己叫莉莉安。塞德里克接着问莉莉安有什么能证明的东西给她看。莉莉安表示自己来自孤儿院，没什么能给塞德里克看的，但进孤儿院的时候带了一样东西。说着张开了小手，她一直紧紧握着在发红的手掌中，是一个小盒状吊坠，上面挂着一条金色的链子，吊坠上刻着象征梅纳德家族的木兰花纹。莉莉安静静地垂下眼睛，心里想着斯旺，认为这本该是斯旺的位置。画面一转，来到几天的孤儿院，棕色头发淡褐色眼睛留着波波头的普通女孩莉莉安蹦蹦跳跳地爬上高高的餐椅，晃着腿坐着，问斯旺是不是又剩下不吃了，并表示院长说斯旺得把这些都吃完才能健康。斯旺回应说自己吃饱了，再吃可能会不舒服。斯旺与莉莉安不同，她有着一头柔顺且富有光泽的长发，略显苍白的肤色如同任何一个贵族家庭的女孩般白皙，还有高挺的鼻梁、可爱的嘴唇以及像盛夏湖面般迷人的眼睛，比高档橱窗里的任何玩偶都要漂亮。从莉莉安有记忆起，斯旺就是他们所在孤儿院的公主，她总是穿着比其他孩子更好的衣服，吃着更好的食物，在孤儿院的孩子中也是唯一留长发的。其他孩子为方便洗漱，每次都会把头发剪短，所以其他孩子自然都极度备受宠爱的斯旺。但莉莉安不在意，她觉得因为斯旺长得漂亮，可能会被送去贵族家庭收养。对于一个10岁左右的孩子来说，这或许是个过于成熟的想法，但莉莉安很机灵，也许是因为她从小就被孤儿院的老师打骂着长大，所以很容易猜到斯旺成为孤儿院公主的原因，并且她为斯旺是自己最好的朋友而感到有些自豪。在莉莉安眼中，斯旺是世界上最漂亮的女孩，是世界上最好的朋友，也是她在这个世界上最爱的人，是从她有记忆起就一直牵着她的手的唯一情人。莉莉安常常想，如果世界上有女主角，那一定是斯旺。过去她觉得斯旺是女主角是理所当然的事，然而那个冬天，斯旺没能抵御住寒潮，咳嗽声异常尖锐。莉莉安的童话以悲剧告终，她依然能清晰地想起那个夜晚，斯旺因高烧昏迷许久后，费力地睁开眼睛，用颤抖的指尖拉扯着莉莉安的衣袖，说有话要告诉她。莉莉安听到后放下湿毛巾，急忙跑到斯旺身边。她因为彻夜未眠，眼皮像装满面粉的袋子一样沉重，但她不在乎。斯旺醒来，莉莉安想叫老师，斯旺却让她别叫任何人。莉莉安不明白，松开斯旺的手，想叫老师，可斯旺很固执，不知这个刚醒来的病孩子哪来的这么大力气，抓住莉莉安，向她吐露了一直隐藏的秘密。她是梅纳德家族失踪的公主，所以如果她就这样死了，让莉莉安代替她去公爵府，成为她，替她好好活下去。听到这些话的那一刻，莉莉安动弹不得，喘着粗气。当这个并不长的故事痛苦的结束时，她放声大哭。斯旺勉强握住莉莉安的手，眼中涌出泪水，说自己想见父亲。父亲回来的时候，院长说他们可以去公爵府。莉莉安说他们会见到父亲的，求斯旺别说了。莉莉安能感觉到手中斯旺的力气在消失，不管他多么急切地握住斯旺的手，斯旺的指尖都无力再抬起。斯旺让莉莉安替他完成自己没能做的所有事，要幸福的生活。说完，斯旺闭上眼睛，泪水顺着脸颊滑落，最终他的手完全没了力气。想到这里，莉莉安晕倒了，是因为发烧，因为他在寒冷的天气里辛苦奔波了好几天。画面回到公爵办公室，除了一个吊坠之外，塞德里克对莉莉安一无所知。他担心要是被这些表象迷惑，像个傻瓜一样行事，结果后来发现他是假的，那该怎么办？斯特凡则表示自己觉得孩子的眼睛很像塞德里克，塞德里克年轻时也是那样的眼睛，随着年龄增长，颜色褪去，才变成现在这样带点绿色。他还记得塞德里克当年棕色眼睛的模样。斯特凡向塞德里克解释完这些情况后，一直静静听着的塞德里克过了一会儿
才开口询问这孩子从哪儿来的。此时斯特凡拿出一张纸递到塞德里克面前说，在莉莉安带来的行李里发现了这个是发给未成年孩子的证明文件。塞德里克表示听说他来自孤儿院。斯特凡回应，通常情况下孤儿院院长会持有这个，但根据情况不同可能也会有差异，并提到听说有些保障孩子自主选择权的孤儿院会把证明文件交给孩子们，以便他们选择收养家庭。失踪时的很多情况都和证书的内容重叠。画面一转，晕倒后的莉莉安做了个梦，梦到了已逝的斯旺。女仆告知塞德里克莉莉安的烧退了，塞德里克却像找借口似的嘟囔着，觉得女仆像是在说谎，因为莉莉安的身体还像一团火，根本不像烧退了的样子。就算莉莉安不是自己的女儿，也不能眼睁睁看着她死在这里。时间回到斯旺死去的第二天，莉莉安偶然目睹了这场骚乱。她上楼去打扫那个曾经和斯旺一起藏身的小房间时，听到了院长办公室传来的声音。院长质问老师，斯旺死的时候他们是怎么照顾的？紧接着猛地一拍桌子，其中一位对斯旺多谢关照的老师解释他们已经尽力了，还表示院长应该知道斯旺身体很虚弱。院长说，梅纳德公爵奔赴战场已经10年了，他们照顾斯旺也已经10年了。当发现失踪的公主就在自己手中时，他非常惊喜，但公爵打完仗回来了，还没给1毛钱，孩子就死了。老师劝院长冷静点，提醒他为以防万一，还养了其他黑头发的女孩，而且还有那个东西。大约10年前，和往常一样，一群没有父母的幼被送到了这家孤儿院。院长在打量孩子们的时候，捡起了吊在摇篮旁边的一个物件，那是一个小吊坠盒。乍一看，这是个高档货，与这破旧的孤儿院格格不入。但让院长眼前一亮的，并非物件的价格，而是吊坠盒外面刻着的梅纳德家族的铭文，以及里面一对夫妇的小画像。从那以后，院长便全心全意地抚养斯旺。他本可以早点去敲公爵的门，但院长的目标并非仅仅得到一笔赏金就了事。他从索要抚养费到抚养斯旺，再到想让梅纳德公爵成为孤儿院的赞助人，事情已经发生，实在太可惜了。但孩子死了也没办法。好在正如老师们所说，院长为以防万一，还养了几个黑头发的女孩。院长觉得就算是假货，只要是梅纳德家失踪的女儿不就行了吗？只要有挂坠，孤儿也可以打扮成宫女。院长努力平复了一下呼吸，然后说道，准备另一个黑发孩子吧。听到这里，莉莉安开始撒腿狂奔。莉莉安一边跑，眼泪一边顺着脸颊滑落。她心里想着，怎么会这样？斯旺离开还不到3天，怎么能那样？你们到底把斯旺当成什么了？仿佛空荡荡走廊里的阴影在推着他。莉莉安喘不过气，拼命逃跑。她爬上楼梯，来到那个常和斯旺一起藏身的小壁龛。门一打开，莉莉安就砰的一声滚到了房间地板上，好几把灰尘灌进她嘴里。她蜷缩在地上，咳嗽起来。斯旺，我会帮你实现你的愿望的，我不会让任何人取代你，也不会让任何人利用你的死亡。我要成为你。如果不是院长的贪婪，斯旺本可以活下来。要是他能早点被送到梅纳德公国就好了。为了用假的斯旺替代真的，我需要被认作梅纳德家的女儿。但我和他们没有丝毫血缘关系，仅仅靠长相，真的能骗过他们吗？这会很难，因为我不像斯旺那么漂亮。我需要院长拥有的那条项链。独自潜入院长的办公室且不被抓住是不可能的，我得想出一个计划。莉莉安整理好小房间后回到宿舍，正在房间里玩耍的孩子们看到她，像是知道什么似的。有的孩子说外面很冷，让莉莉安多穿点，还有孩子说以为她没吃晚餐，给她带了些面包。在一阵喧闹中，正在里面叠衣服的14岁卷发男孩西奥，也是孤儿院里年纪最大的，闷闷不乐地说，别再担心莉莉安了，快来整理衣服。走了的孩子已经走了，还说他们没必要为这事一直哭哭啼啼。西奥对斯旺的死比其他孩子平静得多，他说软弱就会死，要是幸运被收养就会离开，没什么区别。反问难道每次有人离开大家都要这样？有孩子觉得西奥不该这么说，认为莉莉安现在肯定很难过。西奥却表示他难过又怎样？难道要他陪哭？还让大家冷静点，说要是因为朋友死了就不吃饭，下一个死的可能就是自己。你没看到罗斯被叫进院长办公室吗？院长已经在物色下一个公主了。听到西奥直白的话，莉莉安眼睛更大，问罗斯被叫去了吗？西奥回答说是的，柯蒂斯之前把罗斯带走了，所以他只好把桌子擦了。罗斯有着近乎黑色的深灰色头发和棕色眼睛，和莉莉安同龄，因很早就进入孤儿院，在西奥之后是最大的孩子，负责一些事务。原则上莉莉安和斯旺才应该是最大的，但斯旺受到特殊待遇，莉莉安又要照顾斯旺，所以没办法。正因如此，罗斯和西奥通常负责饭后擦桌子，但今天因为罗斯被叫走，西奥不得不把所有事都做了。西奥抱怨着胳膊还疼，然后从正要把土豆递给莉莉安的男孩手里抢过土豆咬了一口。那男孩叫着西奥的名字，说本来要把土豆给莉莉安的。西奥回应说太咸了，还问男孩洗手了没。说完大大咧咧的把有明显咬痕的土豆塞到莉莉安手里，让莉莉安自己去拿吃的，除非付钱别麻烦别人。还让丹尼斯以后要是再打包这种东西也给他包一份。丹尼斯和其他孩子纷纷说西奥坏。被抢走土豆的丹尼斯朝西奥冲过去，其他孩子也三三两两的围了过来。大多数孩子只是觉得抱着西奥的腿打闹很有趣，并没有说什么。莉莉安看着这和谐的一幕，把土豆还给西奥，说自己吃饱了。西奥挑了挑眉毛叫住莉莉安，但莉莉安没有理他，转身走了出去。他真的感觉糟透了。这时他的手腕被西奥抓住了，西奥若无其事地抓着他的手腕，气喘吁吁，眉头紧皱，恼怒地喘着粗气，开口问他怎么回事，还说是不是就因为自己咬了一口土豆他就变成这样，还表示自己本来都不想来找他，是那些孩子冲他发火，说他因为自己跑出去了，他以后不会再抢他的土豆，也不会再管他了，让他进去
告诉其他孩子，不是因为自己。那些孩子说他不带他进去，他们就不进来。西奥的话很不客气，但抓着他手腕的手却冰冷如冰。莉莉安心里明白，肯定是因为他找了自己很久，可声音依旧冷淡，说自己不进去。见莉莉安似乎不想进去，西奥没有松开手，反而开始劝他进去，承认是自己的错，说他是因为生气才这样，向他道歉，让他别再固执，还提到灯马上就关了。莉莉安突然想到可以利用这个孩子，他告诉西奥自己要离开这家孤儿院。听到莉莉安的话，西奥瞪大了眼睛，询问他离开孤儿院是什么意思，怎么突然这么说？莉莉安表示就是字面意思，自己要去找父母。西奥烦躁地抓了抓头发，粗暴地晃了晃莉莉安的手，说他们没有父母，让他明白就算有，父母也抛弃了他们，不然不会这样。莉莉安反问，要是他们没有抛弃我们呢？或者去了很远的国家，又或者运气不好，不管怎样，自己要离开去找父母，哪儿都比这儿强。因为院长只把孩子们当作满足自己私欲的工具，这太可怕了。得知真相后，这个地方变得如此令人作呕。西奥不耐烦地叹了口气，挥了挥手让他走，只要他能去别的地方好好生活，别因为逃跑被抓回来，又在这里大吵大闹。莉莉安询问西奥打算留在这儿吗？西奥挑了挑眉反问，不然自己也一起逃跑。莉莉安表示自己知道，西奥这次也没被领养。莉莉安提醒他，离15岁生日不到1个月了，要是15岁之前还找不到领养的地方，就会被卖到农场去。莉莉安表示自己会帮他避免被卖到卢贝，言下之意是让西奥反过来帮自己。西奥皱着眉头，像是在整理思绪，然后询问，嘿，你到底打算怎么帮我？莉莉安表示，我会把你的监护权证书拿给你，要是你有了那个，哪怕是院长也不能这么轻易就把你卖出去，没有那份证书，就连院长也无法对我们主张任何权利，你只需要帮我创造一个进入院长办公室的机会，然后我会拿走我们的监护权证书还有斯旺的吊坠，然后离开。听了莉莉安的话，西奥的表情平静了下来，男孩那轮廓分明的脸上浮现出和莉莉安相似的神情。西奥意识到莉莉安是在找个机会进到院长办公室。莉莉安予以肯定。西奥询问有没有办法，莉莉安表示自己一直在想办法，可能有点危险，所以一直在想其他办法，但西奥却坚持就这么干。莉莉安疑惑，西奥都还没听是什么办法，为何就做决定？西奥说，我听说院长明天会出门，是什么事来着？好像是去拿一份邀请函之类的。一份邀请函，那肯定是梅纳德公爵归来宴会的邀请函。这场宴会将在4天后的安息日举行，他们打算带别人去，并且以此欺骗公爵。莉莉安想到这里，表示就明天动手，必须在院长回来之前尽快完成一切，然后离开。现在已经没有退路了。第二天，载着院长的马车轰隆隆地扬起一片尘土，离开了孤儿院。在远处观望的莉莉安开口询问西奥是否准备好了。西奥表示当然。莉莉安祝西奥好运，像往常一样，他说了句西奥听不懂的话，然后没等西奥回应就消失了。他那乱剪的棕色头发随着身影逐渐远去，轻轻晃动着。西奥觉得莉莉安像冰一样，很难接近，尤其是他每次都用些难懂的词，而且从不顾及对方感受就离开。之前莉莉安曾和西奥提起过，去年冬天因为没有面粉，他们连面包都没得吃，夏天的时候才吃上。那时候是因为面粉厂发生了爆炸，所以没收到定量供应。西奥当时以为是发电机爆炸，莉莉安解释说不是，像面粉这样的粉末在四周封闭的空间里稍有动静就会变成炸弹。莉莉安的解释没花多长时间，西奥立刻就明白了他的意思。简而言之，只要制造一点动静就能把这个仓库炸了。莉莉安可能自己都不知道，她的眼睛从远处看是棕色的，但凑近看却泛着绿色。在月光下看到那双绿色的眼睛盯着自己，是一种有点诡异又令人印象深刻的体验。这大概意味着莉莉安同样走投无路了。西奥虽不喜欢莉莉安，但觉得不幸这个词挺酷，想着以后要用这个词，一边迈开了脚步。即便他不喜欢莉莉安，他也有任务要完成，而且他觉得这也没那么难，他只需要把一根火柴扔进仓库就行。他嘴角上扬，露出狡黠的笑容，露出牙齿，从口袋里掏出一块皱巴巴的布，绑在一个拳头大小的石头上，然后点燃了布头。火柴快烧完了，转移到布上的火焰开始一点一点地吞噬着。西奥往后退了几步，然后用尽全身力气把它扔向仓库上方的天窗。听到窗户破碎声音的瞬间，仓库爆炸了，所有的窗户都被炸碎了，就连幕墙也开始出现裂缝。巨响过后，老师们纷纷跑下楼去查看，这证明西奥干得很不错。同时心想，真希望能再拖久一点，开门花的时间比他预计的要长，因为这是他每次被罚关在房间里时都会用的方法，但最近没怎么用，手艺似乎生疏了。好在他还没完全忘掉。莉莉安把发夹插回头发里，推开门走了进去。他只来过2次的主任办公室，和记忆中一样奢华。房间里所有的木质家具都光滑无比，没有一点裂缝或毛刺，这一点尤为明显。现在的问题是要怎么在这里找到监护证明，还有那个小吊坠。幸运的是，监护证明还算好找。他从书架上众多文件中抽出最后的那份档案时，写着孩子们名字的文件掉了出来。莉莉安急忙翻找契约，抽出了他和西奥的那份。在嵌入纸张的金箔上有一个熊和旗帜形状的图案，旁边还有一句话。他虽第一次看到这样的句子，但因为听说过熊是皇室的象征，所以不难认出这是皇室的标志。之后他用小手擦了擦额头，心里想着，现在的问题是找到那个小吊坠。那么斯旺的纪念品藏在这个房间的什么地方呢？当然也可以随身带着，但那样有弄
弄丢的风险，所以最好还是放在只有自己能打开的地方，比如保险箱。可他环顾了一圈，发现主任办公室里根本没有保险箱，也没有首饰盒，甚至连一个带锁的抽屉都没有。这里真的什么都没有吗？这时斯旺的声音在莉莉安脑海中响起。斯旺曾说他什么都好，就是心理素质好像有点差。他当时反问是什么意思？斯旺说他没办法保持冷静。有一天主任说，贵族家的孩子从小就学习下棋，从那以后，斯旺和莉莉安就经常下棋，大多数棋局都是一开始莉莉安似乎占了上风，后来斯旺反败为胜。就像他们面前当时那盘棋，莉莉安一开始占优势，但一个象被吃掉后，斯旺就把莉莉安的棋子一个一个的从棋盘上清掉了。斯旺说，这不是因为自己比他聪明或读的书比他多，而是他脑子转得快，但坚持不了多久。他回应自己一直都尽力了。斯旺指出，他在把国王这颗棋子放下去之前犹豫了。莉莉安抿紧嘴唇没有回答。斯旺温柔地笑着说，要是没把国王放在那儿，而是按一开始想的放，就算象被吃掉了，这盘棋也不会翻盘。莉莉安也很后悔那个决定。斯旺还说他很容易动摇，哪怕出现一点小变数就不相信自己了，要相信最初的判断，还表示相信他。莉莉安对自己说着，相信我自己。他觉得自己的判断没错，只是现在还没找到答案而已。他慢慢地从书桌边往后退，然后看到了之前没注意到的东西。书架打开后，里面有一个展示柜，里面陈列的物品一眼看上去就很昂贵。而在正中间，他看到了小吊坠。太阳已经落山，孩子们都已经进入了梦乡。西奥看着莉莉安拿出的文件问道，那么这就是证明文件吗？莉莉安回答是的，上面有你的名字，西奥。西奥嘟囔着，看起来怪怪的，并用手指戳了戳莉莉安指的地方。莉莉安望着窗外明亮的月亮，然后走近，还在忙着看自己名字的西奥递给他一样东西。西奥问这是什么？莉莉安解释，这是在主任办公室找到的，在书架后面的展示柜里有很多各式各样的物品，从古董到珠宝都有。他拿了2枚硬币大小的透明水晶，一枚给自己，一枚给西奥，还说这不是什么很贵重的东西，但我想如果有了它，离开的时候就能有点盘缠。莉莉安不再看西奥，拿起自己的包，从后门离开时，听到西奥在身后祝他好运，他的脚步猛地停住，但没有回头，又继续往前走，觉得这最后的道别还算不错。在前往首都梅纳德公爵府邸的这3天里，莉莉安偷偷爬上马车进发，每当她在土路车轮滚动声和马蹄声中入睡，就会梦到斯旺。斯旺对上流社会充满向往，院长会有意定期给斯旺描绘大贵族的生活以及上流社会的文化。斯旺被院长精心培养，总有一天会被贵族家庭收养，过上向往的生活。而自己既不特别出众，长得不漂亮，人也不善良，还留着一头长发，这些差异终有一天会让他们走上不同道路。斯旺越是向往上流社会，莉莉安就越能清晰预见到斯旺的未来会与平凡的自己渐行渐远，所以他故意不认同，强调斯旺看到和听到的所有上流社会故事都是夸张的谎言。他后悔自己当时太直白，那些他之前觉得做不到的事，把斯旺越推越远。终于到地方了，莉莉安望着那座豪宅，心想就算使劲仰头，似乎都看不到它的全貌。铁门做成的大门，柱子上刻着百合花的文章，更重要的是，这和他心形吊坠上的百合花标志一样。最确凿的证据就在他手中。等马车消失后，过了一会儿，他小心翼翼地朝门卫走去。门卫看到这个瘦巴巴的孩子，皱起了眉头，询问他有什么事。这里不是他这种小孩该来的地方。莉莉安回答，是来见公爵的。门卫表示理解他的心情，但公爵是了不起的人物。莉莉安打断门卫的话，举起挂在脖子上刻有百合花的吊坠，称这个和大门上刻的一模一样。今天早上莉莉安一恢复意识，女仆们就送来了洗澡水。她因在孤儿院时，老师们也会给她洗澡，所以没动。不过给她洗澡的动作与老师们的粗糙不同，轻柔又细致。之后女仆们帮她擦干身体，修剪了像被老鼠啃过一样的头发，还拿来几件衣服让她挑选。莉莉安选了一条带褶边和丝带，斯旺可能会喜欢的裙子。接着她坐在床上吃了女仆们送来的饭。吃完后，玛丽抱住莉莉安，说要带她熟悉一下府邸。自从来到公爵府，莉莉安有太多不明白的事，从大家把10岁的她当成5岁小孩对待，到每次她开口，大家就露出让她倍感压力的表情，或是激动的说不出话的神情。其中最让她摸不着头脑的，就是这府邸的主人塞德里克·梅纳德。昨天早上，莉莉安好不容易睁开眼睛，花了好一会儿才弄清楚状况，看着陌生的天花板、床和毯子，在迷糊的脑袋里努力回忆，想起自己晕倒了，大家都在哭。从目力所及物件的高品质判断这里是公爵的住处，且自己还没被赶出去，暗自松了口气。移开视线时，与坐在旁边的塞德里克目光交汇，吓了一跳，心想难道塞德里克一直都在看着自己？不由自主开口叫了声公爵大人。沙哑的声音唤出塞德里克后，塞德里克的脸似乎微微皱了起来。莉莉安因在孤儿院长大，不太擅长解读他人表情，觉得塞德里克似乎在为什么事情心烦，不明白自己醒来。塞德里克为什么心烦？塞德里克询问他感觉怎么样，他回答觉得还行，试着起身却没能成功，又倒了下去。塞德里克眉头明显皱起，一脸不满地看着他，然后站起身说去叫人。之后莉莉安就再也没见过他。莉莉安猜测他是不是还是不愿意接受自己，是不是在睡梦中不小心说了什么尴尬的话，又觉得不该把事情想得太糟，又想到人们都说爱抱怨的孩子招人嫌，自己不想被讨厌，更因为斯旺无论走到哪儿肯定都会被人喜爱，而自己是斯旺的替身，为了弥补斯旺错过的一切，必须成为一个招人喜爱的孩子。我千里迢迢来到这里，就是要去完成斯旺没能做到的事。正想着要是能清楚知道公爵的想法就好了，有样东西吸引了他的目光。莉莉安询问玛丽那是什么地方。
玛丽抱着他抬起头，莉莉安看到不满的神情，迅速掠过玛丽的脸庞。不过这表情转瞬即逝。玛丽回答，那是一座独立的建筑，是她不需要知道的地方。尽管他们很快就热络起来，但莉莉安能感觉到他们之间暗流涌动。最后他们提议去看花园，说就算在冬天，梅纳德家的花园也非常漂亮。莉莉安心中对那座附属建筑充满好奇，不安的感觉挠着她的脚趾。她脚上穿着的黑色玛丽珍鞋在空中晃荡着，迟了一拍才回答说好，走吧，然后露出微笑。即便转过身，目光仍落在那座附属建筑上。塞德里克与艾萨克在练习剑术，刀剑相交又分开，无论冲击力多大，那把锋利的蓝色锻造剑刃都只是颤动着发出嗡嗡声。塞德里克轻轻将呼啸而来的剑斜着砍开，朝对手攻去。塞德里克突然问艾萨克是否有孩子。艾萨克这位有着天蓝色头发的英俊男子脸上带着一丝苦笑，对主人的突然发问感到有些尴尬，提醒塞德里克自己还是单身。塞德里克表示有孩子不一定要结婚。艾萨克似乎明白了主人的意思，说自己也听说了这事儿，觉得小姐很聪明，看到报纸报道就自己找上门来见公爵，还说骑士们听到这故事后很轰动，每个人都想见见这位小姐。塞德里克否认与小姐有关。艾萨克笑着把剑插回剑鞘，说大家因为听到一些传闻，似乎都很好奇失踪的小姐会是什么样的人。塞德里克表示自己还不确定这孩子是不是女儿，现在传言很多。艾萨克疑惑塞德里克，不是说孩子带着挂坠盒吗？这还不足以确定吗？塞德里克称自己也想相信，但现在确定还为时过早，有可能挂坠盒是在哪里遗失后被别人捡到了。艾萨克觉得如果东西丢了，有人捡到应该会拿去当铺，仅凭那东西就声称是梅纳德家的女儿，太荒谬。塞德里克认同，但表示因为女儿的失踪是一起绑架案，所以不能完全排除这种可能性。然而关于绑架原因及幕后黑手毫无头绪。通常孩子被绑架绑匪会联系家属索要赎金，但这次却没有。已故的梅纳德公爵夫人阿格尼斯留下请求，在塞德里克回来之前不要寻找孩子，一定不要激怒带走孩子的人，既不寻找孩子，也不透露孩子被绑架的消息。所以梅纳德家族公主的事被当作失踪案处理，而非绑架案。这就是为什么我忍不住心生怀疑。塞德里克觉得也许正因为有那个挂坠盒，冒牌货出现的可能性更大，所以打算首先完成对孤儿院的调查，看看这孩子是否有可疑行为。艾萨克确认他说的是交给科斯莫的那个任务。塞德里克给予肯定答复，目光转向窗户表示让艾萨克也别太关注那孩子，这孩子最有可能是自己女儿，但也不打算草率的接纳她。如果贸然付出真心之后真正的女儿回来了，对他们俩都不好。莉莉安独自前往那座附属建筑，她巧妙地抓住女仆们忙着准备下午茶的时机，告诉女仆自己好像把手镯掉在花园里了，就在附近自己去找找，不想麻烦他们。女仆们对她十分赞赏，没有怀疑。莉莉安假装去找手镯，独自走进花园，转了一会儿后来到附属建筑。那是一个看起来像体育馆的地方，由于窗户很小，不足以看清里面的全貌，但她还是一眼就认出了站在里面的塞德里克。听到塞德里克说首先打算完成对孤儿院的调查，看看这孩子是否有可疑行为，还说让其他人也别太关注他，这孩子最有可能是自己女儿，目前只有他，但也不打算草率的接纳他。听到这话的瞬间，莉莉安内心仿佛有什么东西砰的一声碎了一地，意识到公爵不打算接纳自己，不由自主的摇晃了一下，往后退了几步。他知道这种感觉叫焦虑。莉莉安心想，自己差点就被梅纳德家众人的善意给骗了，善意不过是表面现象，只要愿意就会被蒙蔽。他觉得自己涉世未深，而梅纳德家的那些人都是老于世故的成年人，他不禁感慨自己太大意了，暗自思忖，是因为实现了进入梅纳德家宅邸这个最大目标后，一直以来的紧张情绪得到了释放，还是因为在梅纳德家，即便自己只是呼吸，大家也毫不吝啬关爱呢？或许是因为塞德里克整晚都守在自己身边，于是他自作主张的有了想法，或许公爵会接纳他。现在想来，自己那时像个傻瓜一样，他曾在心里默念斯旺，如果不是你，就没人会真心爱我。第二天，正在往袖框里插袖针的妮莎伸了个懒腰，像是想起什么似的笑了起来，说自从小姐来了之后，这儿都喜气洋洋的。另一个女仆表示赞同，提到从哈洛回来后，妮莎好几天都没睡好觉，一直都在照顾小姐，光是准备庆功宴就肯定忙得不可开交。妮莎感慨别提了，说斯特凡先生还特别担心，照这速度自己会累出皱纹。这时另一个女仆像是突然想起什么似的询问安妮，今晚是不是她值夜班照顾小姐？安妮反问说今晚不是妮莎吗？妮莎则表示自己以为是索菲，大家你一言我一语，友好的氛围很快就消散了。最后听到这话的索菲一脸困惑的开口说自己听说小姐会找安妮。与此同时，一种不祥的预感涌上每个人的心头。玛丽第一个行动起来，其他人在她身后呼喊，但她毫不犹豫地飞奔而去。通往孩子卧室的路并不长，但玛丽却感觉喘不过气来。终于当她打开卧室门时，一股冷风从敞开的窗户灌了进来，冬日的寒风猛烈地吹过大开的窗户，原本如糖果店般美丽的房间因主人失踪而弥漫着一股凄凉的气息。玛丽因不自觉产生的眩晕而脚步踉跄，她难以置信地发出空洞的声音，说出小姐不见了。与此同时，在同一时刻，在前往皇宫参加庆典的马车里，莉莉安今天再次展现出了熟练搭便车者的技能，要是再耽搁一会儿，等车夫过来，自己偷偷搭乘马车去参加庆典的计划就泡汤了。好在在车夫来之前，她在座位底下找到了空间，这个看起来像是用来放行李的
的空间，对于身形娇小的他来说，似乎轻松就能容纳下2个自己。他心想，他们现在应该已经发现自己从宅邸失踪了吧？他故意扰乱了女仆们的安排，让他们没法送晚餐过来，但不知道这招有没有奏效。那天在体育馆听到赛德里克的谈话后，莉莉安产生了一种危机感。他深知公爵随时都可能把自己赶走，这是个残酷的事实，所以他觉得自己今天必须在庆典上让自己声名远扬，必须让所有人都知道自己就是梅纳德家的女儿。他离开孤儿院已经1周了，很显然院长现在肯定已经发现他和院长经手的财宝不见了。他敢肯定院长会来参加庆典，来见公爵，来揭穿他是冒牌货。就在这时，马车伴随着马儿轻柔的嘶鸣声停了下来，车夫的声音从外面传来，告知公爵大人已经到达皇宫。如往常一样，皇宫内装饰华丽，尽显奢华。此时装饰一词并非指丝绸之物，出席这场活动的每个人不过是用以增添皇室威严的点缀。从这个意义上说，当日最昂贵的装饰当属这场宴会的主角赛德里克·梅纳德。他站在面向花园的阳台上，带着玩世不恭的目光扫视着宴会厅，随后开口说：“10年了，一切都没变。”站在赛德里克身旁的银发男子伦诺克斯·埃比尼则回应说：“大概就是这样，10年时间太短，不足以让人察觉到变化。”伦诺克斯有着银发金眸，这是皇室的标志。他胸前佩戴着一枚幼熊形状的胸针。身为帝国的皇太子，他与赛德里克师从同一位剑术老师，2人是挚友。赛德里克凝视着比记忆中更具政客气质的伦诺克斯，随后转过头去说：“哈洛发生了诸多变化，但这里依旧如故，倒让他有些怀念。”伦诺克斯接话说：“是怀念，但也并非什么美好的怀念。”赛德里克认同表示那是自然。在内心深处，伦诺克斯想帮赛德里克寻找孩子，但过去他提出同样的想法时遭到了赛德里克的拒绝，原因是孩子被绑架了。如果皇太子介入，事情闹大，谁也不知道绑匪会对孩子做什么。赛德里克认为梅纳德家族单枪匹马就足以展开追踪，别人插手也帮不上什么忙，他只求孩子不受到伤害，希望伦诺克斯理解。伦诺克斯听他这样说也不好强求，尤其是赛德里克在那起事件后变得愈发冷酷偏执，所以当看到赛德里克因这场宴会而烦躁时，伦诺克斯有些难过地看着他，心想像赛德里克这样，谁还能接近他，更别说孩子了。此外，赛德里克今天还有一处不同寻常。伦诺克斯询问赛德里克胸前的那根树枝是什么，赛德里克反问：“不好看吗？”伦诺克斯回应：“当然好看，红色搭配的恰到好处。”在伦诺克斯的夸赞下，赛德里克的额头微微抽搐，不仅眉毛抽动，眉梢还微微扬起。伦诺克斯看出这是赛德里克试图掩饰自己满意之情时的表情，只要自己稍稍再夸几句，赛德里克嘴角就会忍不住上扬，这也是伦诺克斯许久未曾见过的表情。尽管谈论的话题是如此荒谬且负面，伦诺克斯询问：“如果赛德里克喜欢，那肯定是珍稀的树木，是从哪儿得到的？”赛德里克冷淡的回答：“是从自己的花园。”伦诺克斯难以置信，询问赛德里克的意思，是不是从自家花园摘了根树枝挂在胸前？难道梅纳德家族的财政真的这么困难了？赛德里克让他别什么都操心，还说节俭点生活挺好。况且伦诺克斯不是也说挺好看的吗？伦诺克斯认同树枝装饰与赛德里克很相配，但又觉得不可思议。伦诺克斯不知道那根木头到底是什么，能让赛德里克如此高兴，但决定往好的方面想，觉得这几年还是头一次见赛德里克这么开心。现在赛德里克心情好，伦诺克斯觉得正是好机会，可以问一下他女儿的事。于是伦诺克斯觉得正好清了清嗓子，准备开口说这件事。就在这时，从后花园传来一阵争吵声，2人转过身，看到一个短发女孩正被一个男人拖拽着。这时赛德里克狠狠一脚踢在栏杆上，把她踢断了，一声怒吼响彻花园，细铁栏杆在花园地面上翻滚。画面转回不久前，车夫和赛德里克下了马车后，莉莉安小心翼翼地打开车门走了出来。第一次见到的皇宫，威严宏大的让人惊叹，目光所及之处仿佛都是一件件艺术品。他和斯旺并肩坐着读的那份报纸，上面写着皇宫有多么宽敞美丽，宛如人间天堂。当时莉莉安还嘲笑记者夸张，可如今亲眼所见，一切都是真的。她意识到看来没有夸张，只是自己不太愿意太过相信这个世界，所以就把那些描述当成了无稽之谈。我原以为自己永远不可能拥有这些，所以表现得很冷漠，但斯旺他一定是想把这闪耀而美好的生活托付给我。当我有这种感觉时，不知为何就只想揉揉眼睛。不过我可不是在哭，从现在起一切才刚刚开始。斯旺过去常读给我听的礼仪书中有一部分内容是这么说的：宴会的主角会在第一支歌开始前入场，是最后抵达的人。由于这场宴会的主角是公爵，他很可能会最后到场，所以这肯定意味着院长这个无足轻重的参会者肯定已经在宴会厅里潜伏着，准备去见赛德里克了。莉莉安走向宴会厅，不出所料，卫兵拦住了他，要求他出示邀请函，让他叫父母来。莉莉安称自己刚才去了趟洗手间，和爸爸走散了，爸爸可能在里面，请求卫兵让他进去。年轻的卫兵和蔼地对他笑了笑，要去看看他父母在不在里面，询问他爸爸叫什么名字。莉莉安回答，爸爸叫温斯顿·伯瑙泽，有一头浅灰色的头发。卫兵说明白了，请稍等片刻，说完就进去了。当然，莉莉安没打算在这儿等，她像个害羞的孩子一样站在那儿，紧紧地攥着双手，直到卫兵消失不见。门一关上，她立刻转身就跑。她心想，
院长发现他不见后，肯定急疯了，在找他，所以一听说有个棕色短发女孩在找他，肯定马上就知道是他，他会出来，在外面四处寻找，把院长引出来后，下一个目标就是想办法进入宴会厅，因为他得告诉他们自己是梅纳德公爵的孩子，而且如果只是在外面闲逛，可能会被院长抓住，那样就没辙了。但正如他之前经历的，从前门进去需要邀请函，或者找到一个有邀请函的大人。莉莉安小心翼翼地沿着走廊朝花园走去，看到那边有个没人的阳台，旁边还有一丛长得恰到好处的灌木，说不定可以从那儿爬上去。他赶紧朝阳台走去，要是被人看到叫卫兵来，那就麻烦了。他想着趁没人的时候得赶紧动手。幸运的是，阳台离得不远，就在他伸手去抓灌木树枝的时候，一只手仿佛早有准备的抓住了他的手腕，还说着可算找到你了，你这个小丫头。当然那只手的主人是莉莉安的老相识，来人并非那位发福的院长，相反他身形消瘦，孩子们总把他比作乌鸦。莉莉安看到他，脊梁骨一阵发凉，认出他是柯蒂斯，心里疑惑这家伙怎么会在这儿。柯蒂斯表示自己听说莉莉安竟敢毫无惧色地去找院长，嘲讽他是蠢货。柯蒂斯刻薄的脸上浮现出诡异的笑容，称既然莉莉安进不了前门，就猜到他肯定在找别的入口。果不其然，莉莉安还真能钻空子。莉莉安让柯蒂斯放开自己，柯蒂斯却叫他闭嘴，说他毁了自己所有的计划。莉莉安咬柯蒂斯的手，想要挣脱，柯蒂斯怒骂该死的臭丫头，并扇了他一耳光。柯蒂斯说莉莉安该庆幸被自己抓住，院长说只要抓到他就立马把他送去卢贝。柯蒂斯又说自己不会送莉莉安去卢贝，而是要把他交给奴隶贩子，拿一笔丰厚的赎金走人，还觉得这对莉莉安来说也更好，这样不用被院长打骂。柯蒂斯自顾自地嘟囔着一些让人听不懂的话，拖着莉莉安就走。莉莉安绝望了，她得赶紧找人救自己。幸运的是，就在这时，守卫出现了。守卫询问柯蒂斯是否是这孩子的监护人，柯蒂斯称当然是，说这是他们托儿所的孩子。莉莉安则大喊他在说谎。就在这时，莉莉安看到一个男人背对着花园站着，他的头发乌黑，与旁边银发的男人形成鲜明对比，周身散发着一种深沉的气息。莉莉安本能的大喊自己有爸爸。听到呼喊的男人转过身来，花园里依然昏暗，但莉莉安还是看清了男人的脸。在她见过的所有人当中，这个男人给她的印象最为深刻。就在那一刻，一种刺痛的感觉从她心底涌起，目光交汇的瞬间，莉莉安带着哭腔大喊爸爸，仿佛这辈子第一次放声大哭。爸爸在所有能喊出的词里，为什么是这个？她不知道为什么会喊出这个词，这是她从未用过的称呼。看到赛德里克的那一刻，这些话就像要夺眶而出的泪水一样脱口而出。接着奇迹发生了，赛德里克朝莉莉安走来，让她到这儿来，宝贝。莉莉安挣脱柯蒂斯僵住的手，朝赛德里克跑去。就是在这一刻，赛德里克的心被狠狠地揪了一下。莉莉安一路哭着跑过来，好不容易才抓住赛德里克的衣袖，孩子空空的手上满是擦伤，像是在泥地上滚过，而且他还不停地回头，显得很不安。赛德里克冷峻的目光投向那个吓得呆若木鸡的瘦男人，询问现在是什么情况。柯蒂斯先是有些慌张，称很抱歉，让赛德里克看到这副粗野的场面，还说这孩子是他们托儿所的。柯蒂斯很快认清了形势，心里琢磨着莉莉安究竟是怎么进入公爵领地的。院长说每次去都被拒之门外，但他觉得那个锅不可能真的进了公爵府。他心想，如果莉莉安进了公爵府，并且被认作是真正的女儿，就会和赛德里克公爵一起出现在宴会上。与此同时，赛德里克愈发冷峻的目光投向了柯蒂斯。赛德里克质问柯蒂斯，既然说莉莉安是托儿所的孩子，可之后怎么不说了，还强调自己问的是现在是什么情况。柯蒂斯连忙解释，称这孩子是他们托儿所的，但出了点意外从托儿所跑了，自己一直在找他，没想到在这儿偶然碰到，正打算把他带回去。赛德里克冷冷地打断他，随后轻轻抱住莉莉安，用蛇一般的绿色眼眸像锥子一样俯视着柯蒂斯，宣称自己拥有着孩子的监护权，还愤怒地质问柯蒂斯怎么敢这样对待自己的孩子。柯蒂斯慌张地称这是个误会。赛德里克眉头紧皱，反问柯蒂斯误会？你是在说我质问你？是我弄错了。柯蒂斯支支吾吾。赛德里克让他直说，并表示根据他的回答，会以梅纳德家族的名义判他侮辱贵族之罪。柯蒂斯扑通一声跪在地上，称自己一定是认错孩子了，向赛德里克道歉。赛德里克表示该接受道歉的不是自己，而是孩子。柯蒂斯抬起头，看到眼神依旧冰冷如刃的赛德里克和他怀里的女孩，想到几天前还任由自己打骂的锅，此刻正轻蔑地俯视着自己，心中满是傲慢和自卑，胃里翻江倒海，却又无能为力，只能像对公爵那样趴在地上，向莉莉安求饶，说自己真的很抱歉，请他原谅。赛德里克抱着莉莉安走向马车时，心里暗自想着，难道不是因为从一家好的托儿所出来才会有证书吗？所以他身上的伤疤并非新进的伤口造成的，而是长期遭受虐待留下的印记。如果当时自己不在那个花园，如果莉莉安没有找到自己，那这个男人肯定会把孩子拖走，不管莉莉安是不是他真正的女儿。看到那一幕的瞬间，他都觉得自己要疯了。他觉得如果自己带在身边的孩子就那样消失了，肯定会重蹈旧伤。怀里的孩子依然紧张的浑身发抖，这种感觉清晰地传递过来。即便如此，莉莉安也没有掉一滴眼泪，这让赛德里克很是难受。他想着，如果当时自己有剑，肯定连问都不问就割开那个男人的喉咙。他意识到这种愤怒和难受的感觉很陌生，都是自从他离开妻子阿格尼斯后很久都没有感受过的。这个孩子让他想起了那些快要被他遗忘的情感。赛德里克打开马车门，让瑟瑟发抖的孩子在马车里坐下，随后弯下腰与他平视。莉莉安没有抬头，所以不敢
敢和他对视。最终，塞德里克叹了口气，叫了莉莉安一声宝贝。莉莉安连忙说着对不起，对不起，称自己偷偷跟着他，很抱歉把他牵扯进来，还为那样叫他道歉。塞德里克追问那样叫是什么意思？莉莉安抓着裙摆的手攥得更紧了，泪水一滴一滴落在沾满污渍的裙摆上，边哭边喊爸爸，叫爸爸。莉莉安努力往好的方面想。塞德里克把柯蒂斯打发走后，他来到马车旁，塞德里克一言不发，看起来很生气，再加上他平时就不怎么喜欢莉莉安，莉莉安不知不觉得出塞德里克讨厌他的结论，惊恐万分的他最终决定使出最后一招，祈求他不要把自己赶走。我大错特错了，我错了，大人请别把我送走。他的裙摆被揉得皱皱巴巴，大颗的泪珠滴落在上面，形成不规则的图案。这是他第一次如此绝望，如此低声下气的祈求。塞德里克没有回应，他觉得自己终究还是把一切都搞砸了。他想赶紧止住哭泣，表现得端庄些，但却做不到。沮丧的泪水不停地流，然而一只手轻轻放在了哭得狼狈不堪的莉莉安头上，那是一如既往小心翼翼的抚摸，仿佛在轻抚柔软的绒毛。莉莉安不由自主地抬起满是泪痕的脸，看到塞德里克的脸，不知为何他看起来比自己还要痛苦万分。塞德里克温柔地说，他说自己是他的女儿，他不知道他为什么要为那种事道歉。那温柔的声音神奇的让他的眼泪止住了。莉莉安湿润的睫毛缓缓眨动，接着看到了之前没注意到的自己为他做的别在塞德里克胸口的小树枝。塞德里克让他别哭，还说自己不太会哄人。莉莉安询问他是不是不会把自己赶走，塞德里克反问他是否希望被赶走。莉莉安表示不希望，还说因为觉得公爵讨厌自己。一路上公爵都一言不发，还总是一脸凶相。说着说着他又放声大哭起来，这次根本控制不住，最后崩溃大哭。他心里还想着得止住哭声，但却没那么绝望了，原因是塞德里克正抱着他。